干嘛？你想要参观吗？那我问你一个非常有智慧的问题哦。嗯。今天本人看起来几岁？18。赞，可以进来了。那我几岁？你确定要问这个问题？30。好，走进来。那 Ariel， 你对威素熟吗？我对威素不熟。不熟？因为我是专精东洛杉矶啊，你才是那个西洛杉矶的专家啊。对对对，那基本上我觉得威素的好处呢，就是第一个它很靠近，像是洛杉矶国际机场。其实我们这边去机场大概20分钟，你们东边去机场大概要多久？45分钟不塞车。威素的话是比较靠西边，所以其实我们这边平均温度还蛮凉的。是比起你们那边凉蛮凉很多。对，所以我觉得威素的好处就是，我们这边的天气比较凉爽啊，然后我们这边其实生活机能也很好。那像威素最常见的一些大地标有 UCLA， 那 UCLA 除了大学本身之外，我们还有医院。对，所以我觉得光是 UCLA 的这个医院网路啊，我觉得就是说，像我之前有遇过很多想要住在这一区的，你有比较长者，他们就是觉得说，老了在这边看医生超级方便。而且 UCLA 它现在就是在各大的 mall， 像 Culver City 的 mall， 或者是 Central City 的 mall， 它在很多地方有小诊所，那个小诊所就是 urgent care， 你基本上就可以直接 walk in 就可以看医生。哦，哇。对， okay. 所以基本上我们这边住这里的话，就是我们去 Central City mall 那边，我们就去吃个海底捞，还可以顺便看医生。哇，简直太方便！而且 Central City mall 本身的话，也是一个规划很好的一个 mall。对，说它里面你要有贵妇超市啊，你要吃海底捞、鼎泰丰，甚至是五十岚，或者是各种咖啡啊，然后乐高啊，你要买乐高。每周东坡你要吃中餐也有，对，所以基本上就是超级方便的一个地方。我很常去那个 mall。哦，对，对，我都去，我这一生全部都是 Central City Mall， 真的假的 ？Superpie 买的。对，我们 Central City 啊，因为我们这边基本上靠比佛利山庄只要10分钟。对，比如说像 Santa Monica 本身也很贵，那你刚刚讲的像Venice 也蛮贵的，那还有更贵的地方，就像马里布啊，对 ，Pacific Palisade 啊，这些超级有钱人的区，所以我们这边确实有很多偏贵，我们不要说高级，它偏贵。OK， 我们讲价钱是可以 measure 的，对，就是都好几百万的区。我可以再跟你讲一个 Westwood 我的印象，就是比较对我印象深刻的，就是你们的这边的咖啡比较好喝。有这回事？小编跟那个 Edward 都是咖啡狂，有这回事吗？小编？东边没有什么咖啡，东边。对，哦，可是你们有好喝的茶，对啊。但是我想喝咖啡啊，我已经到了那年纪，不想喝奶茶了。我到这年纪，我还是想喝摇摇椅。那要喝好一点咖啡，可能要到 Pasadena， 然后再到 Downtown 有一些好咖啡。但是越西边越咖啡越厉害。哇，好，那 anyways， 反正我们这边就是真的是，我觉得地灵人杰啦，挺不错的。那我自己本身并不会觉得说东就是好，或者是西就是好，但是它两边的特色其实很不一样。所以如果呢有兴趣想要住 Westwood 的人呢，就可以参考我们这一集，或者可以参考我们其他介绍西边的一些影片。那我们现在所在的这间房子呢，其实就是在威素，而且它是在威素很方便的一个地方。基本上你去 UCLA、去 Central City Mall 或者是去 Santa Monica， 都基本上在中心点。所以方便，我觉得是非常方便的。那这间房子它的特色呢，就是因为像我们在西边啊，其实我们 townhouse 的房型非常少。对，你在东边应该很多，对不对？很多。对，是基本上以前很多客人来找我的时候都会说，哎，你们威素怎么都没有 townhouse？ 然后我以前其实有一阵子也觉得，哎，真的我们这边好少 townhouse。 可是我自己本人其实还蛮喜欢 townhouse 的房型，因为我觉得 townhouse 的房型它的优点就是说它有自己的车库。对，那而且它不会被楼上吵到，或是吵到楼下，因为像我本身有小孩子嘛，其实你有小孩子，你吵到别人，你心理压力也很大。对，或者是你自己有养狗，狗可能也会跳啊、跑啊，可能会跑吵到别人。对，所以我自己本身是很喜欢 townhouse 的房型。好，说了那么多，我们直接带大家来看我们今天在威素的这个 townhouse 的房型，然后我们会从专业的角度跟你一起分析，我们平常跟客人在看房的时候，大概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分享啊，或者是状况。那我们现在从 kitchen 开始。
那基本上我们一般带客人来到房子之后，其实我都会让客人专注于他们本身的需求，因为我觉得像这一间厨房它很不错的地方就是第一个它至少四个 burner 嘛，对，然后是火的，因为你知道像有些旧 condo 它是只有电的，嗯，对，那这边的话其实它 countertop 其实我觉得它空间还算蛮大的，就是说你要包饺子啊，哎，它这边还有一个这个切菜板对，我觉得这个很棒，我现在很少看到这个设计，对，这都是以前的，对，嗯，对，我们这是几年的房子，2002年，哇，在西边算是很新的，是啊，因为西边我们这边其实它是很早就已经开发的区嘛，所以我们这边很多房子都什么1970几年啊，1980几年啊，对，超过2000年的都算是样啊，很样。我是觉得这个厨房它就是小而美，基本上你的烤箱啊、微波炉啊，然后足够的空间可以做菜备菜，其实都还蛮足够的。那它的水槽的话，其实 size 还蛮大的。一般像这个水槽啊，就是我都会还蛮推荐客人，就是用我家的那一种，就是 sensor。嗯，因为我不像女生有时候做菜就手会油油的，如果你还要一直去开这个，就是这个就会沾满油渍。对，所以我就是很喜欢用那种就是感应式的水龙头，然后一定要有这个可以伸出来，不然你水槽其实没办法清干净啊。这个在美国其实很常见，但是我很多时候带从亚洲来的客人，他们就很少看到这个的感觉。嗯，他们就说啊，这个很好，对。而且我觉得它这边的好处是，其实它的储物空间，它这个 kitchen 虽然说不是超级大的 kitchen， 可是它储物空间超多，真的，对不对？嗯，就是上面这边全部坐满，下面也全部坐满，然后而且这边还有一个 pantry， 我们现在这个 pantry 里面放满了那个一些 open house 需要的用品，就不给大家看了。对，其实它隔层很多，对不对？嗯，而且它这边其实还有做那种，就是 Lazy Susan 可以拉出来，嗯，超方便，这个很重要，欸，因为很多零食你藏在后面拿不到，就会拿不到，所以这个 Lazy Susan 超重要。然后这边也有，就是还有 cabinets， 对，嗯，然后这冰箱 size 我觉得也很还蛮刚好的。好，那我们现在往下面走。另外，我觉得这个 townhouse 我觉得它很棒的是，因为像一般你住 condo， 其实它的挑高都不是很高。啊，对，不是。对，一般 condo 如果到这边的高度已经很好了。是。可是像在这个 townhouse， 我很喜欢的就是它这边其实很挑高。嗯。所以你如果说你一般坐在这里就是看电视啊什么的，你其实是还蛮 lay back。是蛮舒服的，而且其实它的采光很不错。嗯。我们现在这间是有装 shutter 嘛？嗯，它 shutter 其实会遮光，可是它在有 shutter 的情况之下，它的光都还是有进来，所以我觉得它采光也很棒。嗯，好，那我们带大家去看楼上哦，走。那我们现在是在二楼的位置，那二楼位置的格局其实它是有两个房间，然后这里有一个这个 laundry 的 area， 然后这边的话就是有一个全卫浴，那这个全卫浴的话就是可以给两个房间的人去分享的使用。那我们现在先看第一间房间，那我觉得第一间房间很棒的是，第一个它的 size 真的还蛮大的，因为很多时候啊，三房最常发生什么事情就是房间偏小，对，就是它 total square footage 是那样，可是它就是变成每个房间都很小，可是你看哦，我们这边的每一个房间都还蛮大的，尤其是这一间，它现在虽然是做成 office 的 area， 可是你看哦，很多客人在买房子的时候房间太小的时候会产生什么问题，只能放床，没办法放桌子，那你如果说在房间想要办点工啊、读读书啊、干嘛的，就没办法了。所以这个地方，你看我们这边如果放了一个床之后，右手边想要再放一个小桌子，哎，小椅子放得下。然后这边呢，其实如果是我的话，我会放一个小书柜，因为还蛮爱看书的，然后再放一个小小的沙发可以 lay back， 甚至是在这边放个瑜伽垫也 OK。那如果说想要对窗看书，这边其实也可以做，可以做个那种，你知道有那种窗边椅。就是你这边可以坐一个小板凳，然后你就坐在这边这样子，所以我就觉得这样很棒，这个房间很赞，而且到了二楼还持续的有我刚刚在一楼讲的优点，就是挑高。嗯，对，真的，所以真的我觉得住起来是非常舒服的。那我们现在带大家去看下一个房间。我们现在进来这个房间的话，我觉得这个房间的跟刚刚那个虽然它没有刚刚那个那么大，可是呢，因为它的这个对外窗比较大，而且它是有面阳的对外窗，所以呢，它的采光超棒。有发现？对，对，而且它的衣柜超大，你看这个衣柜，天哪，是可以装四个我们。真的，这衣柜超大哎，欸，因为很多人的房间其实最烦恼的就是置物空间的问题。而且其实你看它这个房间，它现在放了这个双人床，其实你看如果我旁边真的要放小书桌也是 OK 的，对，然后这边还有很大的空间可以更衣啊什么的，真的是太棒了耶。对，
而且我觉得这staging company 做得很好，就是他把一个小椅子放在那里，因为真的像我自己，就是除了房间放床，我真的很喜欢自己偶尔坐在一个小椅子旁角落，然后在那边读书，真的看报纸啊，真的就是可以在那边 relax。那我们现在带大家去看主卧室。我觉得这个主卧室我个人超爱，因为呢，你看它这边呢有一个很大的这个 sliding door， 然后 sliding door 之外，因为它很挑高，它上面还又开了一个窗，所以其实这个采光真的超棒。我基本上来这边，每次来这边不用开灯就超亮。嗯，那除了它本身就是有这个挑高，然后采光又很棒之外，它居然有三个 closet。对，所以你看这边有一个 walk-in closet， 基本上我们全部的人都躲进来也 OK。对，所以这个 closet 很大，置物空间很大，而且这边我带大家来看另外两个 walk-in closet。 你看这边就是还有一个 closet， 基本上就是大家不用抢 closet， 你知道吗？对，就是这个两个 walk-in closet， 然后再加上这里还有一个置物柜，基本上也是可以走进去的。对，所以你看很多置物空间，不用烦恼东西没地方放。然后再来有一个很棒的是，这里居然还有一个阳台，自己的 private 的阳台，我觉得这超棒的。就是我觉得这个真的超棒，就是基本上你晚上可以出来看星星，然后或者是跟你的家人就是在阳台，就是大家喝喝咖啡啊，或者甚至是你自己洗完澡，然后你就敷脸，你就躺在这边就可以看星星。嗯，对，我觉得 townhouse 比 condo 的好。就是好在它有很多这种 extra 的空间，比如说你如果住 condo， 你根本不可能有这样自己的 private deck。是，对，很多 condo 真的没有。对，对，就自己的空间真的很棒。就是我会觉得说在这一个主卧房里面，其实真的是很舒适，然后空间很足够，真的空间超足够的。那接下来带大家看一下主卧室的厕所。这个厕所的话，基本上两个 sink 大家不用抢，然后重点是也有这个 bathtub， 这个 bathtub 其实还蛮大的。就我觉得很多我带我的客人的话，他们就是会很重视说有没有浴缸，因为我们女生就是会想要敷脸啊，然后泡澡啊，然后这些其实对我们来讲还蛮重要的。而且如果有小孩的话，就是泡澡也很方便。那这边的话就是有自己的另外的干湿分离的淋浴空间，就是也非常的棒。我觉得这间房间呢 ，Edward， 你今天看下来你觉得怎么样？我今天这样看下来，我最喜欢的就是 primary bedroom， 因为刚刚你说到的，就是它有这个采光，然后我自己个人是非常喜欢有自己的 balcony。对，而且其实如果喜欢花花草草的一些长辈啊，或者是家人啊，或是像我也是，就是其实可以种一些花花草草。对，就是会觉得就是身心灵有被疗愈到。嗯，对，而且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们这一个房子里面所有的不管是客厅的空间房间的空间都有很多挑高的地方，我觉得这真的是 condo 没办法跟我们比的，所以大家赶快来下单好不好。我们这间 townhouse 真的很棒，很超值，而且相信你也会跟我的卖主一样住在这边住得非常的舒服，然后非常的开心。对，是的。好，那谢谢大家今天看我们的看房影片，如果有任何的问题的话欢迎跟我们联络哦。好，拜拜拜拜。